想知道第一次见面的情形，其实可傻了，没什么情形。冬天，我坐着公交车去的，那个时候他还在读书，还没有毕业，但是要即将毕业。而且离市区很远。我去坐公交去的，心里很忐忑，怕他是个照骗。不是他让冬天挺冷的，然后他那个开那个订好房间，然后我到了，然后让他下来接我。我说我到了，你下来接一下我吧。就是有没约好那个酒店那个楼下门口吗？等了他一会儿，然后他特别冷那天。你还慢吞吞的下来，还给我都到门口了，还给我发微信说，什么我又矮又丑，我可丑了，我又矮又丑又黑，哎呦天哪！我当时我都心里特别的紧张，砰砰跳，我就生怕他说的真的是真的一样。结果他下来了，然后啊，深呼吸，一扭头，一回眸，想给他一个最美的回眸的瞬间，然后一回眸。耶、yeah, 好嫩呐、啊！我第一眼见他感觉特别嫩，我还以为他化妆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有，我那时候不会化妆，我现在也不会化妆。那个穿的一身黑，戴个小黑帽子，然后脸小脸这么白这么白的，哎呀，小鼻子又挺，大双眼皮，哎呀，爱死了！直接我赶紧拉着他，赶紧上那个房间里去。然后更尴尬的是什么？然后小丸订那个房间，我俩去的时候开不了门了，不知道为什么，很神奇，开不了门了。万般无奈之下，找了前台。我前台那个一个小哥哥过来给我们开的门，哎呀，挺害臊，挺不好意思的。那有什么的？然后给我们开了门，然后我们就进去了。对，对，就是这个样子，基本就是这个样子。